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衣食五味。今天和大家分享三杯鸡的做法，咸香味美，来看看吧。首先处理鸡肉，将洗净的鸡腿剔除骨头，改刀随意切成小块。凉水下锅，给鸡肉焯水。2片生姜，1颗八角，料酒，去除腥味和杂质。起锅烧油，先下姜片，再放鸡肉，少许老抽上色，翻炒至鸡肉没有多余的水分。下入花雕酒、生抽、芝麻香油，盖盖中火焖3分钟。出锅前放几根小葱的葱绿部分。这样一道咸香味美的三杯鸡就做好啦，你学会了吗？喜欢我的视频，请关注衣食五味，我们下期再见。